天落的雨水，其实是查某人的目屎。向慧玲月娘的目屎。你敢会知，雨水的由来，伊是月娘的目屎。只有真爱才知伊同在，思念相亲的所在。加入新东家向慧玲最新台语专辑《月娘的目屎》。豪记唱片。今天的宾友是慧玲，说到了她出道10年的10年的时阵，现在换了一个东家豪记唱片，然后重新的包装，重新的去做不一样的曲风。这一次帮你写歌人还不少呢哈。对，全部都是金牌制作人哎。哇，这次真的，因为咱在台语歌都来对哈，这些都是每一个人的名号都曾经创造过很多不同。那个我们经典大作。对，我们来介绍一下好不好？你以前跟他们认识吗？比如说石国人啊，没有。江志峰，江哥是对录影的时候会碰到，对，然后呢？吴凡老师，对呀，也没有嘛，对哦，弄新的呢哈。是啊。哎呀，哇，朱立勋，哇，都新的呢哈。对，巴布老师、麦轩老师。好，我们来分析一下好不好？讲一讲对他们的感觉了，石国人老师，我是到现在为止都还没有看过他的庐山真面目，但是那时候他有写过好多首就是很受到大家欢迎的歌曲，尤其是男女对唱的哈。对，而且都是专辑里面的主打歌哦。对，所以说听众朋友应该对石国人老师这个名字很熟悉。对，那时候我第一次听到老师的名字，我觉得老师的名字好特别哦。是石头的石，然后国家的国，对，是哪一国啊？哪一国的人啊？就觉得好特别哦，所以就留下很深刻的印象。然后再会你因为对他的名字有一个很特殊的印象之后，你就会仔细去听他写的歌曲。对，那刚好这次的专辑里面呢，有收录了2首石国人老师的歌曲。很刚好呢，其中一首呢就是这次的主打歌《月娘的目屎》，然后还有另外一首叫做《2字爱情》，能力爱情。爱情本来就是能力嘛。2个字很简单，但是要弹起来那个过程是，酸甜苦辣都有。本来简单的事就不好，你知道哈？对吧？简单的光越简单的事情越复杂。是啊。对啊。可是你唱歌唱这么久了啊，你会不会希望说这个在挑战什么？挑战什么？比如说，我们看到很多这个歌唱比赛的选手啊，就很喜欢飙高音啊，有没有？然后或是做一些什么样的变化？其实我觉得这张专辑跟以往慧玲的专辑呢最大的不同，但是简单讲就是，以前唱的歌可能很多朋友都会觉得，哇，向慧玲你的歌很好听啊，但是好难学，但是难度好高哦。我们要学的时候都觉得那个 key 还要再降一下才唱得上去。对，那这一次呢，因为进到豪记唱片，然后呢，这些老师为我写的歌曲呢，我觉得在就是有一个共同的特点，就是大家在学的方面上面呢，不会那么的难啊，可能听个1遍2遍，就会很有印象，然后就会唱了。对，我觉得，因为我觉得其实以往向慧玲唱过那么多高难度的歌，那该展现的技巧大家其实也都听过了。那倒不如回到一个最原始，然后最简单的层面，让大家对听听，这么简单的感情的歌曲，要怎么样去诠释，怎么样去呈现，让大家呢也是会有深深的那种感动。我觉得这个有的时候你说什么叫做完美哈？歌曲其实就像我们人的声音一样哈，那个 pitch 啊，就是那个音准啊，不可能跟机器一样嘛。对，都是感情底下嘛，对吧？哈，所以梦想能不赶快。你说可以准，音准有准，但是它不可能准到那种像机器一样那么的这样准，那就有点用像机器来做就好了。对，这就是特色啦。然后每个歌手的特色又不一样，然后加入你自己想要加入的调味料，对，然后呈现
出来的就是不一样的感觉。不然如果大家唱的都一样，就交给机器来唱就好了。真的，今晚给其中就搞呀。是啊，是啊。刚刚向慧玲讲的很好啊，一共感情能力啊、爱情能力啊哈，能力爱情拢就简单的对吧？哈，对。刚才讲瓜嘛，赶快哈。但是我们现在回归到这个时候，是希望大家利用这张专辑来认识向慧玲，而且要把她的歌学起来啊。真的。对哦。不要想说你学不会了啊，唱不上去啊什么的。这个不这个不。这是没有借口喽。对下次啊去比赛的时候也可以唱到向慧玲的歌哈。哇，今天真的很开心了，看到向慧玲来这边。我们待会要听这首歌叫做《能力爱情》哈。好，我们用简单的这个话语哈，是不是也讲出一些心里想要跟听众朋友讲的话？因为毕竟也10年了嘛哈。其实这10年走来，我好像在讲什么？我当做领金曲讲好了。谢谢，就是一路以来支持我，然后陪伴我的歌迷朋友，真的，其实，如果没有你们的支持，那中间呢，其实经过很多的过程，当然也有挫折，然后也有低潮的时候，但是谢谢你们一路陪伴我，因为有你们的支持，才有更多的力量可以继续往前走。那也希望呢，新的东家、新的专辑、新的呈现呢，让大家能够喜欢另一个不一样的向慧玲，但是呢，我的改变也不是，我也是保留以前的我，对，然后再让大家发现，另一个不一样的我，但是我还是我。哎呀，这个讲起来就悬了哈。是，就请大家好好的来，听这一张《天龙八部》，不是啦，听这个专辑名哈，做鬼尼威马赛哈。好，我们现在听这首歌就是非常简单的2个字，叫做“能力爱情”，向慧玲的星光哈。你放心啦，我跟你讲，努力哈。听众啊，还有支持者一定可以看得到，一定可以感受得到。那我们的心意呢，希望他们把这些歌可以学得朗朗上口啊，也希望更多人在卡拉 OK KTV 的时候可以唱向慧玲的新歌。对，好，咱来听这首歌。能力爱情。过风中雪一直飞，孤单心随春天花，为爱掉落地。青春换来苦受罪，当初讲你爱我，一生一世，阮捧出心肝，犹原袂甲切。相信你讲的话，对阮拢总无反悔，阮亲像飞鹰，戆戆飞飞。两字爱情啊，用泪写一切，写出你前对阮温柔的痴迷，落水情分这呢多。
手背影，戆戆